原标题强抢民女杀死舅舅自封司令的民国巨匪，最终沦为卖国汉奸匪哭首脑出长成民国时的土匪，与内容无关。民国期间福建省土匪横行，其中被高山包围的德化山城闭塞，文化落后，地形复杂，早有匪哭之称。张雄南1897年出生于德化县第二区的西山村人，他从小是孤儿，不学无术，原本经营着药店生意，后来受到作为土匪的舅舅黄其明影响，关闭了生意大门，投身做土匪。刚开始张雄南只是一名基层人员，主要做他舅舅的贴身侍卫，但在舅舅的庇护下，张雄南成长极快，加上他本人心狠手辣，杀人放火，无恶不作，声势渐渐增大。很快在永春、德化、仙游、永泰、大田等地称霸，他搜刮大量民脂民狗，用于购买枪支弹药，招兵买马，各地的散匪都被他收归门下。没多久他就自立门户，在西山大筑巢穴，还自封为营长，强娶有夫之妇杀舅。就1923年，张雄南的舅舅黄其明、黄其兰率领一群土匪攻打德化县城，全城都被洗劫一空。随后黄其明幕后而冠，自称为县长，张雄南便尾随到县城驻扎，与舅舅狼狈为奸，杀伤抢掠，肆意敛财，德化百姓苦不堪言。有一天张雄南看上了一位名叫林婉娘的女子，不过对方是有夫之妇，用枪射死了她的丈夫，强娶为妾。娶到手后，他又抛弃了林婉娘，转而强占一名手下的妻子叶洁文，再次将对方强娶为妾。民国时的土匪与内容无关。3年后国民革命军实施北伐，其中部队的东路军进军福建，对不归附的土匪进行围剿，黄其明率部仓皇逃跑，张雄南却很淡定，他先将县城里的商铺大户人家洗劫一遍，再挨家挨户进屋打劫，搜罗了德化县城的钱财后才开始潜逃。没多久北伐军攻克福建，张雄南自知不敌，向东路军逃跑，请求收编。东路军答应了他的请求，让他在军中的一个部队任团长。收编到北伐军部队后，张雄南却匪性难改，四处压榨民众，对土匪手下的烧伤抢掠行为也不堪约束。归编不到一个月，他就带着一帮土匪悄悄潜回老巢，过着打家劫舍的土匪日子。为了扩张自己的势力，1928年张雄南杀了自己的舅舅，篡夺了他的位置，然后再四处掠夺，扩招人马，实力越发强大，自封为司令，巨匪保命杀手锏，叛变任总。1933年第19路军调到福建省驻扎，军队首领知道张雄南作恶多端后大力围剿，不到几个月张雄南的势力便开始告急。此时张雄南托人投诚，请求收编于军队，19路军同意了，让他归属于翁兆元将军部下，还任命为团长。谁知在不久后的福建兵变事故中，他却乘机叛变，竖起讨伐翁兆元将军的旗帜。福建兵变事故发生在1933年11月，第19路军将领蒋光、赖、蔡廷锴联合李济深等反蒋势力在福建成立中华共和国人民革命政府，公开宣布抗日反蒋。事变发生后，蒋介石气急败坏，调兵遣将，入密逃匿。此时张雄南却乘机背叛第19路军，派人联系国民党当局请求收编。国民党当局取予优容，任命他为福建保安第11团团长。张雄南明面上接受国民党政府任命，暗地里却割据着闽南地区，打劫钱财，收受贿赂，还和台湾的流氓勾结在一起互相牟利，甚至悄悄前往日本与日本人秘密签订卖国条约，
民国时的土匪与内容无关，国民党政府发现了他的卖国行为，立刻对他予以撤职，并下令缉拿。张琼南四处逃跑，居无定所，最终转到了香港。适逢抗战时期，举国都在呼吁保家卫国，张琼南自以为有机可乘，托人向香港政府投诚为国效力。为了集中抗日力量，当局同意了他的自信，但要求他招抚福建各股散匪，规劝土匪投入到抗战中，委任他为永汉、德兴、新游几地的剿匪司令和保安第四旅旅长，驻扎在永泰、德化、大田、永春、新游各县维持治安。张琼南没有真正悔过，乘着职位之便，他强迫当地农民种植烟草，不听命令的就暴打一顿，甚至枪杀，还四处打劫掠夺钱财，私受地方款项。在此期间，被劫杀的人达到数百家，勒索款项达到数十万，百姓恨得牙痒痒，多次向政府控告，当局多次下令整改。张琼南赌置若罔闻，迫于舆情压力，政府当局免去了他旅长的职位，降为参谋，并调派到省府。任职时间到，却不见张琼南，随后就传来他在淞口叛变的消息。叛变前，他还洗劫了驻扎在永泰的保安第五团大队，勾结日本人当司令，拒匪变汉奸。得知张琼南叛变的消息后，政府决定不再姑息，派驻扎在德化的梁旅长率军队进剿，并且联合各地兵力向淞口堵击围剿。1935年5月27日，张琼南率保安两大队及部分自卫团约700多人，枪700多支，以双坑、南城为主力，其余分驻在淞口水口。张琼南又窜至德化、新游边界的断牛山，他的手下张成福窜至德游边界的戴云山。5月28日，当局政府部队向双坑、南城进剿，保安独立第五、第七两大队也在同日占领戴云山附近的各要点。王团第一